真要听话。哎呀，好流电影节坐下，朋友，你这个活动是有点冒昧了，我感觉。这活动，你这活动我抽都不想抽，我讲实话，兄弟。抽的有什么必要？你这是个奇葩啊，你啊！境界荣光一套啊！那出都出了，那肯定要给兄弟们试个水啊！我看看我缺啥吧。我什么都不缺了呀。这个还试水吗？要不然看看下面吧，看看下面吧。音效卡那些吧。对，看看他音效卡里面有什么吧。有什么咱没有的？王力现代战场音效卡，王者服务器现代战场音效卡自选，王者服务器 COP 新象现代战场啊？不是啊。你上面这些东西，咱讲句实话，我膀胱扫一眼，我都感觉我膀胱得发炎，你知道吧？是啊。但是你下面这些东西太精彩了，我操 ！COP 的新象现代战场，科尔特重达现代战场啊！我操，你这太猎奇了，兄弟，这他妈是个迪奥啊，兄弟们！这个活动，这他妈了个波一，这是个迪奥啊！一个电影节不如一个电影节呀！讲实话，我都不想冲，兄弟们，冲这活动感觉浪费钱，兄弟。这他妈浪费钱，来个68给兄弟们试试水吧。哎，抽抽吧，抽抽吧啊！第一发啊，赏金你，good，啊，赏金你啊，非常 beautiful 啊，累抽10抽还给你个头子，我操！太棒了！哎呀，太棒了！哦，爽了啊！2个高级音符。哦 ，good，哦，太棒了！哦的 shit， 来再来一发。哦，爽了！旁边又给3个头子。哦，还有赏金的积分10级啊！钥匙啊！哦，5个头子，我操！终极大奖5个头子，兄弟们是5个头子，我们有救了，兄弟们！哎呦，我操了！本以为出个好活动 ，OK 了，好了，5个高级音符加500积分，看看换啥吧？换一个 COP 的吧，再换一个王者服务器的，还有什么？科尔特换一个，奉献音效卡，哪有奉献音效卡？那三国里面吗？我换一个吧，看看，来吧，看看一个68，这换了个啥吧，兄弟们？搁哪呢？妈，又个邮件了，看不出来，他妈策划还是个人呢。知道这一期赏金率跟他妈屎一样，我操！让玩家赏金率都想囤到下个赛季了。你下个赛季再做的跟粑粑一样策划呀，你真是你妈！我现在都装一下看看吧。奉献你装音效卡感觉这么怪呀。坤儿，你戴有色眼镜看策划了？是啊，我不做评价，兄弟们 ，COP 啊，跟抠玩具枪一样，兄弟。啊，科尔特中达，我听一下啊。这个，我操，逆天海！感觉装上科尔特中达手感都变了。啊 ，COP 雷霆，我听一下来。等会儿啊，别的服务器我不知道啊，但是我应该可以给他点开听一听。还有什么？亡魂？不是策划呀，你这就活全家了，你这不都一样的吗？你连服务器都干上。哎，这个有点不一样，这个带消音器了，有点不一样，兄弟。对。有王爷呢。这不一样吗？王伦可能得不一样了吧？哦，这个声音变大了。然后王记，全自动。哦，这个太棒了，这个太棒了，没了吧？没了。他们说看一下那个什么，我操，你这还得让我冲啊，兄弟，这个活动我真不想冲了。他们看这个终极消灭音效资源卡里面有什么？你们想看这个？这活动跟他妈粑粑一样，我操！这活动这狗见愁啊，兄弟！哇，这么多想看的吗？不是这个活动，兄弟们，都想看。再来一组。哎，怎么少一个？终极消灭音效卡，这2个我全有。这是终极呀！我操，你拿的，我操，这你受得了吗？邮件爆仓了，我邮件爆仓了，他把我东西吞了。我操，邮件把我的，等会儿啊，
那我刚抽出来个 COP 音效卡去哪了？我 COP 音效卡是有2个吗？就一个，我刚抽出来那个去哪了？给你吞了，兄弟。还是吞了，兄弟们，还是吞了，吞了一个新象 COP 的音效卡。换哪个？换西西，换这个是吧？换西西吗？用哪把枪给兄弟们看呢？保葫芦、消灭音效，西西。杀一个人多笑一声是吧？我操，这是你都你干嘛？不是这我他妈全没有啊！那个 AU 来个 AU 吧，兄弟们，来个 AU 吧，看一下这个 AU 吧，我都不敢听，兄弟，我怕律师函呀。哎呦，你干嘛？这他妈是能听的吗，兄弟？真要听吗？哎呀！哎呀！我的评价真的，这所有的消灭音效中啊，性价比最高的应该就这个了。